十二号有吃火龙哦，有时间可以来、来拿。去找你们。酱油，你要先往回走，然后再绕下来，往上面走。他那只那只屠杀龙在睡觉喽。那我先去找屠杀龙哈。没有，他睡觉是被我打睡的。睡觉没有，那只是睡觉而已。你要先来拿吃火龙，因为你只要屠杀龙杀掉的话，你任务就结束了。哦，好，那我去过去。我要先回头，是不是？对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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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嗨，杰克。哎，嗨，庆庆。不会有伤害啊，这边下去。哎，他有足迹，有足迹。妈的，头长的，哦，这是他尾巴哦。我他头怎么两截了？那边那样子，就他头怎么长得不一样是吗？头怎么长那么长？那只是刚刚尾巴在前面，这头好差。龙要赶快踩哦，我怕那个时间过。来了来了，在哪里啊？这脸这么大只，绿绿的，然后这里有他尾巴，我站的位置哦。逆鳞，太扯了吧？应该太扯了。他角色是不是前期欧洲的、啊？就是你们不是有挖到手上亮起来的东西啊？那应该是逆鳞吧？有吗？注意看哦，挖东西注意看哦。你没有看，挖就对了。不要这样子，相信我。好，我看。你看不到的，你拿到什么？旁边下面会显示啊，不是啊，来 PVE 啊。那之后会以后你拿什么东西到你嘴巴前面，就是不要看吃就对了，吃就对了啊，差不多。下次就拿一坨就是那种咖啡色颜色的东西在你前面。不会啊嘛，那种看起来软软的东西根本不敢吃。哎，你看都不看的，你自己讲的，看都不看吃就对了呢。哎，你拿过来的时候我还是会看到啊。啊！你捡东西都不看，嗯嗯，来我这里。你在上面。那个看都不看，什么都往嘴里塞的，不是音乐吗？他之前讲的呀。加油！你拿这个，这边有那个水球罐，是，然后他可以直接丢在那个屠杀龙身上，他就直接洗掉。因为他是不确定的东西，是直接往嘴巴塞，他不是看都不看。就是咬鱼耶、欸，鱼耶、欸。所以他还是往嘴巴塞啊！啊，可是他没有看都不看啊，他会看啊。我是看这到底是什么，看完才塞。对啊，看完才塞啊。哦，这好像大便哦，你吃下去。我不会好吗？不会好吗？那我知道他是大便，我干嘛塞啊？这样你可以拿你刚刚那个啊，去洗他身体。洗他身体。一个水球吧，还是叫水桶蛋？对啊，水球罐，欸、水球蛋。嗯、直接按 C， 你可以直接洗了。我在洗它了。三分之一的子弹都在酱油身上。我的法力不多了。啊！我是要戳它尾巴，它尾巴要断。我戳它尾巴。啊！看到棺材可以赚多少钱啊？啊！我要死了。它有跛脚吗？有吗？好像没有。我去睡觉了。来滚泥巴了。他滚泥巴了。他玩泥巴。三小发生了什么事啊？滚泥巴哈哈，睡下去了，没射到。睡掉，睡觉。睡觉啊，没摸到。睡觉了你。睡了你。他都不睡啊。我已经超出范围了。喝酒。哦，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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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麻了啊、睡觉啦，睡觉啦！搓尾巴，搓尾巴，搓尾巴，搓死你！搓你尾巴！搓他睡觉了，他睡着了。啊！对！我搓到尾巴，搓到尾巴。你看我那个龙脊，对，画面搓啊！有人很急的，直接一个龙剑石。什么东西？你啊！怎么了吗？不是要打他吗？刚他睡着了。啊！睡着不要打啊！通常我们会拿炸弹筒在他头那边，然后等他用炸了把他炸醒。
因为睡觉用炸弹头威力是两倍。嗯。Hello。不知道。怎么了？又想吃东西了？啊！我瞎了。哎、欸。是我现在可以打他吗？可以啊。这游戏是线上游戏还是手游？TV game。他现在放置，放置，放置手游。冰冰冰冰冰冰冰啊！尾巴还没断呢、啊。他一定要断才能踩哦。不是，没有，就断了会多一次采集。哦，踩踩踩。我昨天不是有教过你？我等于我之前跟我说打尾巴，哎，是打尾巴吧？打尾巴是断尾。嗯，啊，断尾通常都可以多一次采集的那个机会。嗯，然后断完之后再把它抓起来。哎、欸，我差点 K 到仙人掌哎、欸。K 啊，伤害9999哦。有一个很胖很胖的仙人掌，那个是会有伤害的。哪里有很胖仙人掌？这个吗？所有仙人掌是这个吧？这个不是，这个是采集东西的。不一样了。这张地图的采集啦。白痴哦。我很喜欢在那边挖，有个国王仙人掌，那个给点数超多。欸、我忘记怎么抓小动物了。网子，先抓网子，然后呢，按什么键？先按一装上去，然后再按什么 ？C 或 V。好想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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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真的真的好想你。他在抓陨石吗？假的假的，好想你。哇，我们又花了半个小时了呢。嗯，哇哦，半个小时过去了，到九点了。我很努力呢。不是很正常吗？感谢杰瑞，蛮正常的。对啊，玩狩猎题一场都要一个小时哎、欸。那么久啊？你玩看看啊。打到时间快到才打赢。对，我都是压底线过的那种，底线玩家。好累的感觉。没办法、啊。你的攻击力跟弓箭一样低。不是不是不是。他挥的动作太大了。哦。你玩看啊。然后伤害又低。也不会到低。伤害还行。他是锤子。嗯。来玩看看其他武器好了。做化石？什么是做化石啊？做化石。做化石。哎、欸，我觉得我好白痴哦、喔。怎么了？我开 YP， 然后色不公开。不会啊，所以你现在都没发生啊。现在都没观众，一小时了。我都没有，我给他色不公开，根本没有人看得到。对啊。快笑死我，在干嘛呀？反正你这一小时都没人。我根本没注意，因为我看不到啊，我是全屏幕的，我看不到聊天室。啊，他就是嘴巴有东西就直接吃那种，怎么会看？退群是有人啊，我就想说奇怪，怎么都是退群啊 ？YK 都没人，就一看不公开。没关系啊，表示你退群比较是大家胃口啊。那是以后再退群开啊、嗯。心碎的感觉是如此的强烈。没有啦，最近也没有这套吗？那哪一套？这套我没有啊。这套是输出，输出螺旋装。腾龙这套、啊。他有加那个啊。这感觉就是最后大 boss 的感觉，好像吃泡面了。这就是最大 boss 的感觉啊。为什么突然讲一讲，我好想吃泡面啊？好，继续讲。对啊，刚睡醒，好像吃泡面哦，回去继续睡。因为他的头发长得好像泡面哦。哦，我要选哪一把枪好？我突然想吃牛排啊，那把枪好。感谢雅思的长枪牛排。感谢雅思的红色超级留言，感谢。不客气。我把那个红色的超级留言少看一个零，档次。哦。差很多哦，我就想750太多了吧？啊，不对，不对，是什么意思啊？7500是啥呀？超流啦，超级流言。等一下再问你们。你点餐原本看价格是750块，用服务员来说结账的时候多一个零。
哇，差多少？十倍，然后还不算服务费哦。满头问号。你看，你刚刚一开始看的是服务费那些，有没有？你一开始看七百五只是服务费，你是不是想多了？哇，音乐怎么收到大笔的呢？对，哇，YT 避开一定有大笔。每次雅思都嘿忍不住，这就是爱呀、啊，就是爱呀、啊、，love。这么爱出来吃饭还这么害羞，被嘴了，被嘴了。因为记得雅思那个害羞的表情，他吃饭的时候超害羞，整个脸就是很害羞。正常吧，应该也是第一次见到你们吧？我见我是第一次啊，音乐不知道。看到喜欢的人当然是，哦，害羞又脸红，害羞，心跳蹦蹦蹦蹦蹦蹦。雅思，我懂你。生产装备，你可以强化装备啦。强化装备，我生产武器。那吹吹好。我跟他讲说，刷到那个，那叫什么？那只白色，那只叫什么？雷斯飞雷龙，对，飞雷龙，飞雷，然后就陪他多刷几次，然后他要的是雷飞龙吧？飞雷啦，飞雷吧，雷飞飞雷，赌多少？飞雷吧，输的吃飞雷口香糖两条，一次吃他吹泡泡吗？然后要吞进去，是，你光是一，你光是一条嚼都嚼到你口水会甜到要死的，甜到麻要把你搬走，飞雷啦，飞雷口香糖，对啊。飞雷龙飞舞之身，对啊，哦，嗯，强化装备，左，瞄准点，单体攻击，一、二、三，哦，哦，哦。锤子要怎么玩呢、啊？我忘记了。先扛住加右键，让他的锤子会发亮。哦，天啊！然后就是左键按着啊，有滑坡就滑坡、啊，对吧、啊？哦。但我想教，我想教酱油玩锤子啊，可是他就喜欢攻速快啊，攻速快说双刀又很难用，我不知道怎么办。哇，鱼儿，你看那个。是我比较傻吗？不然我打算弄看双刀。靠，你黄金圣斗士哦，真的，你黄金圣斗士哦，天哪，超亮，黄金傻傻什么？你那好有圣斗士的感觉哦。对啊，圣斗士的衣服啊。我来双剑哦。好了，我打算用看双剑，有没有？别的衣服呀，这个衣服真的是错啊！你就是没有材料啊，所以魔物猎人就是一直要刷材料的游戏啊。刷材料不是为了装备，而是因为原本的太丑了。特别的异界的防御，防御力有差吗？有啊，话是这样子。有哎、欸，我可以做那个柴龙的，做一下。柴龙，你跟他很熟吗？都没这样叫他，你这样叫他，柴龙，柴龙。OK， 异界的房客是什么、啊？来自异界的房客，来自异界的房客，就是那个啦，就是那个人物啊，对吧？哦，他现在还有，还可以打，那是永久的，哦，可以骂脏话的，管理员，是那个几倍的话就要等活动，嗯哼，哦，有一年有一天，我可以ban了你、欸，你知道吗？什么一年一天？是啊，我要去。管理员不在，我可以骂你哦，可以骂脏话。好啊，你骂。不行。徐彩杰，有人打西瓜，有人打西瓜。徐彩杰，请你骂脏话哦，徐彩杰。骂他啦！有人打西瓜，有人打打。我接了，这个我也要过剧情，你们才能过来呢。都要。好，嗯，打西瓜，打西瓜，祝你们上厕所没卫生纸，吃煎蛋，打西瓜，尿尿喷出西瓜子，我靠，我靠，
哇哦！哇哦！哇，这个看起来有点……要喷出西瓜汁。对啊，我痛！啊！干怎么又有类似这种的游戏啦？什么游戏？我上次不在玩那种挖矿的游，白痴哦！挖矿的挖矿的那个游戏吗？我鬼人化了、欸。然后我在看，对啊，鬼人化。我在看那个广告获取收益的时候，看到一个是变成说是中大麻取得中大麻类似的游戏吗？一模一样，只是它改成中大麻，然后取得安装。哇哦，你用一个浓的游戏啊！不起诱惑。所以酱油会用双刀吗？我现在正在用啊，可是好像不是好像蛮难的。你现在只知道左右键一起按，但是你不知道实际操作，所以才说请哈基教你啊。就是你要准备切进去打怪的时候，你先鬼人化，然后呢直接按右键往前，他就直接转出去，然后在怪物前面等他挥完之后，你再按左键右键同时打，然后就好了。哎、欸，左右键不就鬼人化吗？因为鬼人化是那个扛错。让他那个刀变亮，怎么用？忘记了，扛错吗？就扛错了，就扛错一下就好了。哦，哦那你很适合双刀，你扛错再按一下就好了。因为他昨天先说他扛错，所以我要先按扛错，然后再扛错按一下。你看在原地嘛，按扛错刀是转砰一下变亮。对啊。然后你再按往前加右键，他不是会转出去？